午安，你好，欢迎收看涨跌密码，我是陈明君。台北股市今天中场呢是大涨了157点，收在12908点，可是量哦缩得蛮少的，今天量只有1641亿元。今天盘是如何分析呢？现场为您邀请到两位专家，首先是大宇国际投顾的张宇明分析师，老师好。明君好，投资朋友大家好。第二位是陈义群分析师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今天盘面上怎么做观察呢？先来请教张宇明分析师。好的，今天台股是大涨，没有量的大涨啊，没有量大涨就有点诡异了。当然，它还是一个区间整理的格局。目前来讲，这个区间整理一直都没有破坏掉，已经盘整了62个交易日。当然，区间盘整是最难最难操作的，因为常常俩股照比，看到红就追，就是卖到高点啊，高点就到了。所以操作要怎么做？获利永远是检验投资的唯一标准，没办法赚钱，所有的理论、所有解盘都是鬼扯。我讲的对不对？张宇明能够赚钱，当然我解盘就值得大家来听一听哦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大盘的格局。我们请看哦，这一段涨了4508点，这一段已经盘整了62天，就在这887点的空间，在这边做整理，到目前为止都还没有突破。那没有突破，因此量上不来。啊，因为没有量就没有价啊，没办法补量，尤其这个历史大量3474在这里，历史次量这两个大量啊，3400多亿，你看现在才1500-1600亿，当然是没办法突破了啊。所以我们目前就是一个区间整理的格局，盘整52天了，盘整，投资朋友，包含分析师，最怕的就是盘整，因为盘整很多人完全没办法创造绩效。好，那我们说这段叫什么格局？当然是压力重重啊。你看这一段都好好的啊，涨4500点，可这来这里就不一样了。1、2、3、4、5，5个卖出讯号，趋势线跌破，今天大涨，可筹码线也是一样，没办法站上零轴。所以我们这个格局没有任何改变，就是一个空头反弹格局，上档的压力非常非常非常的沉重。既然这样，来到压力区就是要站在卖方啊，这是毋庸置疑的。除非它能够跳空突破，或者是带量突破，并且维持变成了三线翻多架构，那如果没有，就不用追多单。操作原理就是这么简单而已，你违背这个原理，你绝对赚不到钱。好，那我们说盘越久套越大啊，量越大，62天了嘛，你看上面的都盘在这里啊，也没办法获利。盘越久筹码套牢越多，将来杀盘力量就越大，这是这个大盘最大的隐忧，好不好？多头格局最怕群龙无首，我们上个礼拜讲了啊，今天好像群龙跑出一个手出来了，当然主要就是瓶盖股了哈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那我们昨天礼拜五解盘也讲过了，这三个族群如果不能上攻，那台股是不可能哈。半导体包含最重要的台积电嘛，那 IC 设计族群跟瓶盖股，那今天很明显的台积电领军哈，涨了6块钱。另外包含这个 PCB 的族群啊，这个鸿海啦啊，这都是瓶盖股的部分嘛。PCB 的新兴啦啊，金像电涨停板，光学的跌升以后也开始反弹，大力光、郁金光也反弹上来哈。好的，另外比如说什么蓝电啊，这也是 PCB， 今天 PCB 表现是不差的哈。这个臻鼎、好华通，好，另外我们看到什么啊？比如说被动元件的国巨、凯美、奇力新等等。所以我们说很简单，瓶盖股今天有所表现，那我们就来仔细看看这些有所表现的股票的族群，到底它是不是多头格局？如果是，就有机会带动这一波的大盘突破压力区；那如果不是，今天反弹就是无效，今天的反弹就是另外一个空点，好不好？我讲非常清楚了啊、哦！来，臻鼎今天涨停板，那请问格局对不对？当然不对啊！什么格局？空头反弹格局嘛，因为曲线它在空翻嘛。自从跌破之后，它已经整理2个月上不来哈。今天感觉有点机会，可是对不起，趋势线还在空翻。这今天涨停板的股票哈。好，金像电也是一样，它领先大跌一波啊。今天攻上了涨停板。哎，老师，今天好像有三线翻多哦。哈、啊，对不起，这个三线翻多架构非常的鬼扯啊，非常的不漂亮。为什么？第一线太短了，第一线太短代表上档压力沉重，所以它如果要涨，那很简单，明天再跳空。再拉涨停板，那就是真的。那如果没有，又是开高走低，那对不起，又是昙花一现啊！因为这个架构并不对，第一线太短啊，第一线短代表上档压力重哈，这边一个压力，好不好？来，那我们看台积电，台积电的格局，今天趋势线在空方啊，筹码线、动线都在连走啊，所以你说它很强吗？没有，我看不到台积电很强。台积电已经盘整有一段时间了哈，上面出现三个卖出讯号，很明显的这一段才是强的，这一段不行了，
格局不对了，看懂吗？哈，来，半导体里面抢的是联电啊，张爱民也早就跟你讲了，不是台积电。我想这个问题我早就讲过了，不是今天才讲。好，光学今天反弹，光学这波真的非常非常可怜，大盘盘整而已，它股价频频破底，而且跌了将近啊 35%。好，那我们跌升之后的反弹到底有没有效？来，今天反弹有没有效？当然无效啊，又没有三线反多啊，所以我们说下跌过程里面难道会看不到红棒？会啊，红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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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边要跳空，对不对？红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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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不起，股价破底。所以下跌过程的反弹没有意义的，昙花一现，好不好？来，所以这个格局非常的明显，空头格局。光学里面的郁金光也是一样啊，已经跌了288块了哈。那我们说下跌过程里面会不会看到红棒？会啊，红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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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不起，股价破底。投资朋友，请问红棒有用吗？没有用啊，新手看价格嘛。所以你看今天很高兴跟你讲他股票涨的人，那就是新手嘛。啊，新手看价嘛，老手看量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不看价要看量？因为量先价行嘛，量是因，价是果。如果连这个道理都不懂，当然股票就做不赢，好不好？那我们说这个格局大跌以后来反弹，来今天反弹，哦，对不起，三线空头力量还很强，所以我当然研判今天的反弹是无效的。所以光学族群，抱歉哈，还不能爱它。好，被动元件股价破底，跌破半年低点，不晓得发多少利多，成交值啊非常的大。但是股价最后却破底了，虽然营收创23个月新高，依然没有用。好，那到底今天反弹有没有效？来，我们看今天反弹。哎，对不起，无效，还是在空头格局。哦，他还是没办法嘛，站上多头嘛。啊，他以前就很坏嘛，常常翘班去啊，翘学啊，上课啊，跑去打撞球。啊，我们以前啊，高中的时候啊，我们的学校后面有个撞球间，那很多坏学生啊，上课翘课跑去撞球。啊，教官都去那边抓，啊，那些坏学生经常考试40分、50分啊、38分啊，一直都不及格。那今天反弹有进步啊？对不起，还是52分呢，啊，他并没有三线翻多，还是不及格啊，所以他还是坏学生，好不好？来，课程好不好？好不好？你自己看就知道，跌了惨不忍睹，怎么会好？空头格局没有任何的改变，这是我对他的看法哈。鸿海今天反弹。啊，算瓶盖股里面的组装里面的一个，啊，最重要的股票，但是对不起，它还是没有及格啊，它还是在空头啊，懂意思吗？为什么要跳今天的这个长红棒啊？今天这个，啊，有点啊强势的感觉哈，啊，为什么？因为这边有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卖出讯号，所以它必须用长红棒来突破这五个卖出讯号。只可惜这个突破怎么样？没有三线翻多，所以它只是一个假突破，啊，还是非常非常的危险。到今天为止，它还是52分呢，啊，他也没有及格，啊，所以我还是没办法看到他，连60分都站不上，我当然不会看到他了哈。好，华新科被动元件一样不对啊，这格局是完全不对的哈。国巨、华新科都一样。好，这也是瓶盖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今天刚好有一个好朋友问我说：“张老师，你跟我说美丽不错啊，做了可不可以买？”传个股神系统图给他看，我说这股票很危险哦，还是少碰为妙。股票就这样，市场消息满天飞。你要听也听不完，报纸的消息、各路人马放出来的消息，你听得完吗？最后很简单，股权系统呈现就是不对嘛，不对你就不要买，啊，那如果你买就套牢嘛，很简单，股票就是这样啊，不是吗？来，南电1、2、3、4，四个卖出讯号，啊，有没有改变？今天反弹有没有用？没有用，啊，空头格局没有任何改变，上档压力非常的沉重，好不好？星星。第一线，对不起，跌破转空。你看股价没有跌，有个第一线跌破转空了。上档出现1、2、3、4，四个卖出讯号啊。张老师，这格局对不对？当然不对，不用怀疑，这格局是不对的哈，好不好？来，华通空头格局，今天反弹大涨3块，对不起，还是空头格局，还是坏学生，还是没有及格，好不好？好，联发科一样，它是空头反弹而已，因为第一线还在空翻嘛哈。好，四星，天哪，三线再度跌破转，这格局绝对是不对的嘛哈，好不好？茂林，哇，天哪，全身疾病缠身，因为太多卖出讯号，每一个卖出讯号都是一个状况，都是一个不好的现象。那你发现，如果这是一张 X 光扫描图啊，那这个人不是疾病缠身吗？到处都是病，对不对？啊，不然怎么会这么多黑点呢？你每次看到一个绿色的、蓝色，就是有状况嘛。那你看这股票不是状况连连吗？所以这种股票是不能碰的哈，好不好？好，恒大生技股，对不起，股价依然空头格局，已经卖出讯号出现很久了哈。好，双红高档出现卖出讯号，有没有？1、2、3、4、5，
格局完全不对。投资朋友，虽然简单，你看完这么多重要的瓶盖股，包含半导体，包含鸿海代工，包含这个其他很多重量型的被动元件也好，光学也好，那请问苹果概念股对吗？完全不对啊。所以今天反弹有没有效？我的研判是无效，就这样，量也没有上来，压力也没有突破啊。所以这时候我们还是要保守看待。好，大盘的格局我们再看一遍，上档12345，五个卖出讯号乌云密布啊，空头格局没有任何改变。上柜，上柜没有台积电更严重啊，所以我们说台积电撑住大盘，没有大跌堆，但其实上柜已经乱七八糟了，卖出讯号一大堆了。电子股格局跟大盘很类似，好不好？完全都是空头了。金融股完全惨不忍睹，看到吗？乌云密布，一二三四。接下来呢？大雷雨，一二三四五六七。接下来呢？投资朋友，土石流来了，崩盘了，看到吗？金融股到目前有没有翻多迹象？完全看不到。金融股营收创新高啊！上半年我们国内金控赚超过3000亿，对不起，股价完全涨不动啊，懂意思吗？所以不要跟基本面啊，认为基本面就是股价。啊，如果基本面就是股价，但不用解盘了，反正看基本面就好了，每个都会看嘛，谁没有看基本面的本事啊？营收我们创新高啊，有就买啊，没有就不能买。那如果这么简单，也不用分析师了，也不用这个东森开这个财经节目了嘛，大家每个都很会看的嘛，不是吗？最后你发现看这些东西的人全部套牢，不是吗？那股价跌下来嘛，营收创新高，股价大跌啊，金融股不就是这样吗？所以。营收跟股价没有绝对的关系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说大盘已经盘整62天了，盘整格局最怕什么？投资朋友最怕你追高杀低了，每次拉上来到高点你就要追，追完就准备套牢了，对不对？盘整格局一怕追高杀低，二怕什么？投资朋友，二怕你犹豫不决，怀疑啊，涨的时候你低点不买啊，怀疑，哎，确认要追要买就是高点了。啊，所以多少人在这段期间完全赚不到钱，你把赚的跟赔的算，哇，完全赔得一塌糊涂。啊，不要说投资朋友你们，不要说分析师，包括我们国内投信啊，投信就基金的操盘人了，好不好？来，你看一下，来，这是我们上半年基金绩效排行榜，哦，最高第一名，看多少趴，50%，对不对？啊，最低的都有30%。上半年下下叫，因为大涨嘛，台股涨50%嘛，对不对？到了这一个月，哇，惨不忍睹，每一档都是赔钱的啊！为什么盘整？每一档基金都是赔钱的，哈、啊，基金操盘人哪一个不是硕士？哪一个不是博士？哪一个没有分析师证照？啊，要操作50亿、100亿的基金，哪一个没有相当的操盘经验？最后赔得一塌糊涂。这个报纸登了不是我乱讲啊，赔得一塌糊涂，对不对？最近一个月赔得一塌糊涂。你看下个月公布也是一样，因为这是上一个月嘛，下个月再公布出来还是一样赔得一塌糊涂。为什么？盘整盘就很难做嘛，很正常的。所以我们说盘整盘，你只要能够赚到1块钱，你没有输钱，你就是高手。你只要没有输钱，赚的赔的要算哦，不能说只算赚的，赔都不算啊，不行。赚的赔的把它加总起来，净利超过1块钱，你都是高手。最少你把台湾的基金操盘人全部打败了嘛。不是吗？他们都被你打败了，那你不是高手是什么？是啊，你都把他们打败了、啊、不是吗？投资朋友有没有道理？所以我们的盘整盘最难操作、啊、你看电视每个解盘老师都面有菜色，为什么？盘整盘嘛，在上涨的时候啊，你看三月那涨上来，哇，到七月下旬每个都是股神，现在每个都是屁的，每个都完全绩效拿不出来，连有菜色 YouTube 留言全部关闭、啊、会员上去骂啦，三字经这边骂啊，不敢开留言了，对不对？好，盘整盘嘛，难操作，绩效基金绩效一塌糊涂，没有一档赚，每一个都赔哈、哦。好，获利永远是检验投资的唯一标准，你把这句话记起来，这是永远不会改变的。现在这样，再过50年还是一样，获利永远是检验投资的唯一标准。你要投资搞了半天你还赔钱，那你投个头啊？那有什么好投资的？没办法，获利投资是鬼扯，是不是？来，你会说张亚明啊，你跟我谈。你是要这样讲？你说，哎、欸，张爱民，啊，你有赚钱吗？有啊，来看一下来，宣德有了哈、哦，这空两次赚14块了，最近而已哦，就最近而已哦，9月29，10月19啊，今天嘛哈、哦，2笔14块喽，来，立山我、哦、已经空4次了，从8月13盘整区开始哈、哦，到10月16啊，已经空4趟回补了12块哈、哦，不容易啊、哦、哈，
立三啊，高讯在这里哈、哦。为什么空它？道理很简单哈、哦。华通，我、哦、不小心空几次了，空三次了，也是赚12.2块哈，回补了。好，创维，哦，这创维空几次啊？今天又回补一单，空8次，八次哦。你看这个好不好操作？哦，天哪，这个真的超难操作，区间很小呢。你们计划区间很小，这段区间能够空8次，而且能够赚钱。哎呀，太难了，这怎么可能呢？投资朋友，赚多少？41%，不多啦，赚41%。张老师，你说真的还假的？你们鬼扯嘞！我所有客户都在看嘞，我能鬼扯吗？好不好？来，在这里，从8月27。每一笔都有空的时间、回补时间、空的时间、回补，每一笔都有哈、哦，总共赚27%，41%。投资朋友，你再看看这个线型好不好空来？你告诉我好不好空？叫你去空，你也不敢空了。这档股票我们已经空了8趟，赚27.5元，41%，把它获利回补了。这些钱都放在口袋了。你是不是要说张老师你这边吹牛？每个客户都在看啊，张爱民有讲过，而且全市场没有人敢讲的话，任何一天，包含今天，包含过去的任何一天，包含未来的任何一天，任何一天，任何一笔，只要一笔是假的，哎、欸，张老师，你这笔是假的哦，那很简单，任何一天，任何一笔绩效造假，全额退费，所以你只要费用我全部退给你，来，就是我们公司倒闭的意思啦，懂意思吗？所以我不可能拿假东西上节目，这样懂意思吗？只要一笔假的，这样的类似永远退出荧光幕，我不做了啊，丢脸了，这骗人就是丢脸，没有必要在这边丢脸现眼，丢自己的脸，丢祖宗八代的脸，我不会做这种事，你放心了。张爱民没有假的东西了，来，每一笔都真的，好不好做？你再看一次了，你空空看，你看你能不能空到这种绩效？你空空看呢、啊，来，8笔，41%，好，27.5元，好不好？来，好不好做？你自己看。多少人是买到高点了，对不对？啊，为什么张爱民你不追这里？看一次哦，那、啊、这里是空头啊，这里放空啊，怎么会追呢？一个多一个空，啊，这样就差了天跟地了。为什么张爱民你要空它，坚持空它8次？因为这么多卖出去，那我在压力非常沉重，我就空它嘛，就这样嘛，好不好？来，没有什么困难的哈、哦，真真实实的操作。来，普通会员36笔，从7月27到今天10月19到今天哈、哦，空了36笔，回补33笔了，还有3笔没回补。好，总共7笔多单，29笔空单啊，赚的28笔，赔的3笔，平手2笔啊，赔的钱加起来是11.6，赚的钱92.25，赚的扣掉赔的净利80.65。张老师，你会不会造假？7月27到今天10月19，那、啊、造假很简单嘛，就全额退费啊，不你别表演中，不能叫我拿鸡头来剁啊，不可能嘛。那就全额都退费嘛。第二个，张爱民离开荧光幕嘛，这样光明正大了吧？我没有假的东西啊，你不用怀疑了，好不好？这就是真的，好不好？来，普通会员操作在这里，每笔啊，这是多单的部分，空单的部分，每一笔都在这里，你可以把它录影录下来，张爱民的 YouTube 也都会有，你可以把它录下来，好不好？就知道真的假的了哦。好，特别会员的部分，操作30笔，回补26笔，啊，剩下3笔。资讯好像有点不对哈、哦，30扣了26还3笔，这应该有点不对了哈、哦，好不好？好，赔3笔，8.3块啊，赚的23笔191，赚的钱是182.5啊，应该是27笔了哈，这剩下3笔哈，赚的钱扣掉赔的8.3块是182.85。或许啊，或许啦、啊，或许行政人少算了，好，这个应该182啊，结果算成183。好了，多一块钱好了啦，好了，再减10块好了，张明大方一点啊，170就好了。那了不起吗？投资朋友也是很了不起啊，不是吗？投资朋友虽然简单，你能不能拿出这样的成果？如果可以，那是了不起了、啊。你也是高手中的高手，你都可以当基金操盘人了。基金操盘人也没有你的本事了，说真的，所以你只要赚1块钱，你就是高手了。张明比高手再厉害一点啊，我已经赚182了，好不好？来。好，这里嘛哈，好，真真实实的操作哈，好不好？来，特别会员操作在这里，多单的部分，空单的部分，好，空单的部分，还有，哎，这个资料还有点，好像有点不完整，没关系，我明天会再公布更完整的资料，
因为今天盘中啊，哇，拼命回补，啊，空太多了，把它回补回补，啊，资料非常的多，啊，但是这个几乎了八九不离十，我不敢说百分之百差一毛钱都没有。明天我再公布一次，但是好了，我就自动减十块了嘛，172可以吧？也是非常非常了不起了啦，投资朋友，有没有道理？我相信应该很少人可以做到这样的哈，好不好？任何一天，任何一笔绩效造假，全额退费，好不好？会员永远无档以内带进带出，这是张爱民永远对客户不变的承诺，好不好？来，世新中等会员的部分，光这一档世新呢，你看空单赚120块，第二次空单赚50块，光这一档空单，投资朋友赚170的，光这一档就好170的哈。说这开玩笑说都可以开一个牧场了，一只小牛2万块而已，170可以买将近90头的。啊，80头的啊，85头的小牛，那请问可不可以开一个牧场？你告诉我，当然可以、啊，好不好？成果五，当你把婴儿抛向抛高啊，抛空啊，抛往丢上去就对了，他会大笑，为什么？我说我们小孩子把丢上去，哎呦，那大笑，嘿嘿嘿，很笑，为什么？然后把他接住，因为他相信你会接住他，你把他抛上去摔死，他怎么会笑呢？抛上去，婴儿相信爸爸妈妈。啊，长辈会把它接住，所以你把它抛上去，哈哈哈，来大笑，你把它接住，他很高兴，啊，当然不会抛太高了，吓一下啊，接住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当你把婴儿抛向高，他会大笑，为什么？他相信你会接住他，懂意思吗？这叫做信任。我相信我得到客户很大的信任，我叫了 call 讯，他们都会做，因为我不可能带他们去被主力坑杀嘛，我不可能买那些莫名其妙的股票嘛，很简单，这就是信任。没有信任，其他绩效其实都是鬼扯了。你发的讯息，客户又不敢接，又不敢跟，啊，我就是这样诚诚实实的做，啊，不管多头，不管空头，每一天战战兢兢做，所以得到客户的认同。好，有没有道理？我们先交给明君。好的，更多的操作策略建议，广告回来继续请张老师帮大家分析。欢迎回到涨跌密码，再把时间交给张老师。好的，我想操作难度越来越高了，尤其在盘整区，盘整区还能做对。真的有时候比登天还难，那你也不要觉得很难过。说这连全国的投信基金操盘人，操作绩效都是一塌糊涂，每一笔都是负的，啊，这些都前半年操作30%到50%获利的基金，啊，到最近这两个一塌糊涂，每一笔都是赔钱的，每档都是负的。所以你只要能够赚一块钱，你就是高手了，因为你比他们更厉害了嘛。那当然你是高手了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来看看张爱民你到底做了什么。哎，我的操作在这里。普通会员做36笔，会不会38笔啊？剩3笔哈，净利80.65，好不好？来，都在这里，不会有任何一笔是假的，你放心，好不好？来，特别会员操作29笔，回补26笔，剩3笔，净利扣掉赔的，赚的扣掉赔叫净利哈，赔的是8.3块，赚是191，182，都在这里，每一笔都在这里，好不好？投资朋友，这就是真正的实力。张爱民，你会不会吹牛骗人？任何一天，任何一笔绩效造假，全额退费，没有假的东西啊，你放心哈。股票市场里面永远只有两种，一个叫猎人，一个叫猎物。猎物永远是猎人追杀的对象。为什么他会成为猎物？能力不足啊？难道他不想当猎人吗？最后他变成猎物，因为他能力不足嘛，好不好？现在你有两个选择，一个继续帮我拍手赞美，第二个跟我做好朋友。想要跟我做好朋友的。在广告中的节目就可以把它打通就可以哈。走向成功最大方法就跟成功者为伍。东森粉丝在手机扫描 QR code， 用赖家朋友就可以啊。扫描说你是东森粉丝，并且留下姓名跟电话就可以。有任何持股的问题，欢迎一并留下来，我们做个好朋友。我们先交给明君。好，非常感谢两位来宾的分析。提醒观众朋友，本公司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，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应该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且自负投资风险。祝您操作顺利，我们再会。